大家好，我是袁淑华医师。如果家里有人打鼾的话呢，是要怎么样去治疗？那在这里我们要介绍一个牙科常用的矫正装置，上颚扩张器，它可以用来治疗我们的打鼾以及我们的睡眠呼吸中止。好，那这里的机转呢，它是怎么样做的呢？好，今天就是要跟各位解释这个议题。好，这个是我的资历。好，那基本上呢，如果你听到小朋友打鼾哦，其实这是不是正常的哦？那这个是一个4岁的小朋友打鼾的情况。好，可以听得出来，他呼吸的阻力很大。好，那扩张器的第一个功能就是它可以减少鼻腔的阻力。好，那我先解释一下哦，所以打鼾是这个声音是怎么来？打鼾或打呼这个声音是怎么来的？当你这个空气呢从鼻子走进来，好，那我们要吸到肺里面去的时候，这个路径从鼻子，然后到口腔的后方，然后空气再下去。那当鼻腔呢如果有很严重的阻塞的话，这个空气就会比较走不过去。那如果走不过去的时候，你就会很想要用力的呼吸，那用力呼吸的时候，这会制造一个很大的负压，那这个负压呢，会把你这个舌头啊往后吸，好，那这个路径上呢，就会造成更多的阻力。好，那如果呢，我们可以用我们的扩张器来增加鼻腔的容积，然后减少这个阻力的话，那我们在一开头的地方，呼吸如果可以顺畅一点的话，就不会制造那么多的负压。那大家可以看到，就是我们的扩张器呢，在扩张之前跟扩张之后，它可以增加一个鼻腔的容积。那你根据研究报告呢，告诉我们说，它可以增加我们的鼻呼吸流量，然后减少我们鼻子呼吸的阻力。好，那这个呢，我们的扩张器有2种哦，基本上在我们诊所使用的话，一种是传统的扩张器，那这个是用在比较小的小孩，那这个的话是用在比较大一点点的，甚至成人都可以使用。那这个小朋友呢，他因为他牙弓太拥挤了，所以我们曾经做过传统跟骨性扩张，那我们就可以看到说，在这个过程中呢，他的鼻子的宽度越来越宽。好，那我们扩张器其实呢，之前有提过，就是它是利用一个口内的装置，把我们的上颚呢，左右两边的上颚把它撑开。那撑开之后呢，你可以看到上颚的中间就是鼻子的走过的容积。那每一扩张1个 millimeter 呢，鼻子的容积就会增加2.3 millimeter。那一般的话，我们大概扩张8到10 millimeter 左右，它大概会增加23%。那这样的23%，事实上可以让我们的鼻流量甚至增加到2倍。那另外一个呢，就是我们的扩张器呢。好，那我现在已经把鼻腔扩张了，那你就可以想说，如果我鼻子阻力变少的话，那是不是我就会比较容易改善我口呼吸的情况？那鼻子呼吸呢，事实上有一些功能存在。当你有这些功能的时候呢，你就可以帮忙你，让你比较不会有一些过敏或者一些感染的问题。好，那当你比较没有过敏或感染的问题，因为你的鼻子开始会帮忙你做一些刚刚讲的那些杀菌啊或过滤的功能的时候，你本来肿大的鼻腔的这一些情况呢，它就会改善，那更是会帮忙让你的鼻腔的容积增加，那个鼻阻力就会更小了。好，那另外那个要提到的是上颚扩张器还可以改变你喉部的这个呼吸道阻力。那我们刚好提到说，我们的呼吸道其实真的在阻塞，会有打鼾的声音，事实上是什么舌头或者是喉咙这个地方的呼吸道变小造成的。那为什么我们只是一个上颚扩张器，我们增加的这个鼻子容积之后会有这样的功能哈？那你可以发现，这个鼻子是1楼，口腔是2楼的话，当我们把这个口腔因为就是上颚扩张器把它弄得比较宽，那鼻子也就是跟着变宽，就是1楼变宽，2楼的邻居也会变宽。好，那这个时候你看口腔变宽的时候呢，我们的舌头呢就比较容易放到比较高的位置。那刚好提到我们舌头不希望它往后放，那你的口腔如果空间够大的话，它就比较容易放到比较高的位置。那如果放到比较高的位置的话，它当然就比较不会说在躺下来呼吸的时候，它就会压迫到呼吸道。那简单的说就是，如果我们
可以扩张到口腔的空间的时候呢，那这个空间呢就会让舌头比较容易放置，然后它就会往上，好，比较不会一直往后塌陷。那如果它往上的话，那我们后面这个喉部的这个宽度呢也就会增加。那另外呢，我刚刚提到就是我们改善了口呼吸啊，不只是说我们鼻子本来就有一些功能和过滤的这些功能，那同时我们也一直要提到，就是我们自己有一个免疫力，一个自然的免疫力，我们身体本来就有的免疫力，就是我们会产生一个叫一氧化氮的这一个气体。那这个一氧化氮气体其实是非常重要的，它可以呢让我们的让我们的氧气的交换会比较好，然后同时呢，它会让我们的喉部肌肉的张力维持得更好，那就比较不会塌陷。那同时它也有抗菌、它控制疼痛的功能。那如果你改善了口呼吸用鼻呼吸的话，那这个免疫系统就会帮忙你，好让你比较不会有发炎的情况。好，那另外一个我们能够降低喉部呼吸道阻力的，就是我们可以减少这个。如果你已经有一些肿大的扁桃腺或腺样体的时候，它可以让它缩小。那为什么？一方面就是我们刚刚讲了，你开始用鼻子呼吸，还有鼻子呼吸呢带来的一氧化氮，好，不再用口呼吸增加这些污染物直接进去到喉咙，刺激你的喉部。那这个时候呢，扁桃腺和腺样体就会减小。好，这个扁桃腺和腺样体呢？那我们直接把嘴巴打开来看到的话，其实是扁桃腺哦。我常常形容说，如果你扁桃腺肿很大的话，这个好像两颗草莓哦，好像是那个水管里面阻塞了一些东西在那边。那这样的话，你的呼吸道就会很不容易让空气走过，那个阻力就会很大。好，那这个你到底有没有扁桃腺或腺样体肿大？刚刚有讲，扁桃腺有些人在嘴巴张开很大的时候，我们可以看到。那当然在牙科的电脑断层摄影的时候会看得更清楚哦。那我们在牙科的电脑断层，像我们诊所有一个电脑断层，它的摄影里面，我们常常可以看到说，小朋友有些人他们这个扁桃腺很大，那因为小孩子他的腺样体也很大，这个腺样体其实在耳鼻喉科医师比较难看得到，因为它在鼻子非常非常深处的地方。那小朋友通常不会让你能够用内视镜继续看。那如果我们用这个电脑断层影像的话，我们也可以看到说，上呼吸道它的这个宽度好像就有种被压迫的感觉，这个就是我们扁桃腺的压迫。那在刚刚上一封我们的 FB 有 po 到一个研究报告，就是如果我们做上颌扩张器的话，其实扁桃腺和腺样体呢，它真的会减少那减少多少这个是扁桃腺减少的话，它的有扩张的病人的话，大概平均的话会减少38.5%，如果是腺样体的话，它会减少16.8%。那它可以帮助我们减少这样子一个阻塞在我们呼吸道上的一个白血球的一个增生的腺体的话，那我们呼吸道的阻力自然也就会减少。好，那我们总结一下扩张器我们可以减少鼻腔的阻力，因为我们会把鼻腔弄大嘛。那我们因为改善了鼻子的状况，那我们的口呼吸的情况就会自然也就会改善。那我们上面有提到说，一氧化氮它会帮忙我们，让我们的免疫力更好，然后让我们的鼻腔一直到后面的所有肿大的一些免疫的一些系统也会消掉。那同时我们可以减少喉部呼吸道的阻力。那这个就是我们刚刚讲的扁桃腺和腺样体肿大的情况呢，如果可以减小的话，那我们的阻力就会更小。好，那如果在回到门诊的时候，如果有更多的问题的话，我们还可以再询问。好，所以上颚扩张器是一个很好的东西，它不只可以改善我们矫正的问题，牙齿拥挤的问题，事实上它可以帮助我们，让我们的打鼾或者是睡眠呼吸成人的睡眠呼吸中止呢可以改善。OK， 谢谢，拜拜。